我不是不拼，只是不想再假装。你知道吗？我真的懂你现在的心情。每天发文、开直播，嘴上说着开心，心里却只想安静一下。不是不努力，是太累了，而且真的有点不想再假笑了。我之前也一样，直到我用了这套 AI 行销 2.0 系统，整个人松了一大口气。只要输入卖什么加卖给谁，文案、图片、影片全都自动搞定，像有个超懂你的助理在旁边帮忙。最棒的是，我不用再拼命装热情，也能把业绩做起来。我们都该留点力气，做回真正的自己，好吗？给他一个机会，你会感谢自己。